我是罗胜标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占都古仁波切有关大威德金刚的开示。佛陀曾经给过许多开示，并分为显宗和密宗，主要是为了随顺不同根器的众生，为不同业报、环境和时代的众生而宣说不同的教法。个人指的是某个众生的根器，业报指的是他前世种下的因缘和修行的需要，环境指的是地方或地区，时代指的是从佛陀出转法轮到末法5000年之间的某个时段。因此，佛陀根据这4种因素给了显宗和密宗的开示，而其中显宗的修行道路比较长，不是因为它慢，而是因为显宗的方式的挑战性比较低，要求没那么高，因此修显宗的人会觉得比较容易，但获得开悟的时间也就比较长了。而密宗的方式就比较具挑战性，难度高，但也因此而缩短了最终获得开悟的时间。在密宗或密续里，可分为4部：事部、行部、瑜伽部、摩诃无上瑜伽部，并以摩诃无上瑜伽部为最高级别。而摩诃无上瑜伽部又可分为父序 Father Tantra 和母序 Mother Tantra 2种。父序或母序都能带来开悟，差别是他们专注在转换不同的烦恼，而烦恼的根源就是贪嗔痴。说回父序和母序，父序专注在修幻身 Illusory Body， 而母序则专注在修明光 Clear Light。父序的本尊有密集金刚等等，而母序的本尊有十轮金刚、胜乐金刚等等，这些全部都能够带来开悟，只是方法不同而已。但最至高无上的、最强大并且最能带来效益的是父序和母序的结合，而在所有密序中，唯一同时结合父序和母序的，就只有大威德金刚密序。这个密序之所以非常强大，是因为它同时专注在修幻身和明光。宗喀巴大师是藏传佛教格鲁派或黄教的创始人，他也被誉为第2佛陀。在他的时代之前呢，大威德金刚密序虽然已经存在了，但不算广为流传。宗喀巴大师当时结集了其他派系，比如噶举派和萨迦派的大威德金刚密序，亲身修持并获得渐进和成果。在多种大威德金刚密序中，宗喀巴大师特别选出了独勇大威德和13尊大威德密序，任何一个都非常好。宗喀巴大师把大威德金刚奉为本尊之一，并修持和取得成果，然后传给众弟子们。而且宗喀巴大师和大弟子们也前后为大威德金刚修法著了不少论。就因为这样，大威德金刚密序在今天才得以广为流传。大威德金刚密序有7种特殊的性质，其中一个就是，无论我们造了多么深重的恶业，无论我们给他人制造了多少痛苦，如果我们诚心的忏悔并修持大威德金刚密法，就能够在这一世净化所有的恶业。除此之外，没有任何密宗或显宗的修法能够给予这样的承诺。比如说，如果我们犯了5无间罪，那就是杀父母、杀阿罗汉、出佛身血、破和合僧，在死亡时就不会经过中阴身，一闭上眼，在睁开时就已经投生地狱了。但是在大威德金刚密序里，要是犯了5无间罪，而之后修大威德金刚法修得非常好的话，我们却可以在这一世就净化恶业。大威德金刚左边的其中一只手握着刺穿人体的一根棒，就是代表这一个性质。身体被刺穿的人，代表了我们所要承受的恶果和需要经历的痛苦。大威德金刚握着这样的一根棒，就表示即使造了本来应该下3恶道、下地狱受苦的恶业，
修了大卫的金刚法，却也能够净化消除。所以，如果我们犯了如此深重的恶业，非常强大的大威德金刚法还是能够帮助我们的。那对于没有那么严重的过失，大威德金刚法的功效就更不用说了。第二点，大威德金刚是在所有藏传佛教诸佛菩萨护法中最为愤怒凶猛的一尊。9个水牛头，34臂，16足，没有任何佛菩萨护法比大威德金刚更加愤怒的了。因此，修大威德金刚最终能够去除因我执而产生的嗔心，这股嗔心最终将得以减弱、消除和净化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还有，没有任何鬼神、天上的、地上的、男的、女的，甚至其他护法能够胜过大威德金刚的修行者或成就者。一位大威德金刚成就者，他只要说一句“我是大威德金刚”，任何邪术、神灵鬼怪都不能骚扰他或被他加持过的人。因此，大威德金刚修法是能非常有效地对治负面的、破坏性的能量的。第三点，使我们不断在娑婆世界轮回的主要原因，就是愚失或无明。这个无明使我们执着于不存在的自我假象，这点在理论上理解并不难，可是单是脑筋上的理解，并不足以使我们转换内心。我们很多人都理解佛经上说的，可是并不见得带来内心转换。只有悟到了，成了本性，才能激发真正的转换。我们日常生活中所做的很多事情，都是从本性出发的。这种本性已经在我们的心识流中累积很多事，也叫做习气。大威德金刚修法将会非常强而有效地去除我执，也就是执着于自我的假象。所以，要证得空性，修大威德金刚是最有效、最快速的。因为大威德金刚就是文殊菩萨的化身，大威德金刚和文殊菩萨是无二无别的。另外一个例义是，在大威德金刚密续里有提到，如果我们修了大威德金刚，我们就再也不需要修任何其他的密续来获得开悟了。单是修大威德金刚密续就足以开悟。在修大威德金刚密续的过程中，我们也能增长记忆力、神通、洞察力、辩才、语言能力，以及对佛法的彻底理解，并且在祈求大威德金刚的过程中累积非常大的功德。在修持大威德金刚时，我们不只是在修密宗，同时也是在修显宗，因为大威德金刚法结合了显宗和密宗。由此可见，修持大威德金刚密续是有很多很强大的利益的。所以，那些有非常大的功德来获得大威德金刚灌顶的人，如果也同时能把持菩萨戒和金刚戒，那就肯定能够成就大威德金刚。大威德金刚是宗喀巴大师的本尊，它是宗喀巴大师获得开悟的法门。因此，如果我们有幸受了大威德金刚灌顶，我们就不必再寻找其他的灌顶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。大家如果想要学习更多佛法，可以上占卜古罗布切的中文博客 www.tamrinpoche.com/l/cn。谢谢大家。